来，咱们看一下，我这个是9130和 M39可能应该比较像。拆完了，最后剩下3件，或者是组装完了剩下3件，因为这个还可以被拆成撞针、弹簧，对吧？那么装起来这个挺费事儿的，我就不在这里演示了。它实际上就是拧进去就可以。那么装到这一步，我们需要保证的是这2个件侧向旋转可以动。装在枪里之后就是这样，看侧向旋转可以动，到这种程度。想要复位的话呢，向后拉，退回来，侧向大拇指往这边扳，旋转，哎，可以卡在这儿。我们要保证这一点。好，再把它向后拉回来。接下来装这个件，应该比较简单，对着这个槽装进去就好了。可能要稍微旋转一下这个。OK， 这就装好了。那么这个金属块对着这个槽对准的时候，现在还是可以旋转的，还是可以旋转的。就是说，我们现在还是在装到枪里之后，它还是会是这个状态，才可以向后拉复位。这时候装第3件，第3件这个槽对着这个小铁块塞进去，塞到这儿，塞到这儿的话，旋转的话，把它向外拉一点出来，拉一点出来。好，这时候它就可以落在这个，这个槽里了。这时候把它推进去，还让它这个铁块对准这个槽，这个时候还是可以拉的，还是可以旋转的。旋转，看，旋转，没有向后拉，直接旋转的。现在是旋转到位，就是这样的。这个状态塞进去，结束。